地图 map. What's the beginning sound of map? 那我们来一个月亮。这个呢？黑色的叫做。这是6边形还是8边形？右边。这个是8边形，是 octagon。再来个手。手叫做什么？手叫 hand。我们来个冰淇淋的那个饼干，叫做 cone。Very good。